欢迎收看完全娱乐。是的，今天我们在节目当中请到两位才子来陪我们一起度过。当然，在节目当中，我们就让他们来斗一斗，怎么斗呢？先欢迎他们。好，欢迎颜爵还有萧红人。欢迎大家好，大家好。哇，两位真的都是创作才子，哎，只有三期，对不对？对，人夫跟 OK， 萧红人呢是有这个专辑叫做《屌屌》，屌屌好吗？哎，屌屌好吗？新专辑是。那在颜爵也有新作品要跟大家讲，对不对？对 ，Live DVD 是。 对，这 Live DVD 是什么的 Live DVD 呢？等一下，七八台大体育馆的 Live DVD。哦，哎，可是两位真的都是才子，在专辑当中都有创作非常多的歌曲，在音乐上来讲呢，应该是非常厉害。今天我们就要来考考你们，不能够用自己的音乐，好不好？我们来用一个即兴创作的部分，到底要怎么样考验这两位才子呢？即兴谱曲，好，这个即兴谱曲要怎么样的 PK 呢？今天呢，我们三位在这个地方，我们第一个来挑战呢，我们就大家一起来考萧红人。 我们三个呢会分别写两个，应该说两句歌词，我们即兴创作两句歌词。没错，而且这两句词要跟什么东西都可以写。对，请你把我们这个六句词串起来，然后呢即兴谱曲把它唱出来。好难哦，这没有前后关联的耶。没有前后关联啊，可是你要把情绪连起来，而且你要唱得很合理哦。OK， 好，来，我们就开始来写了啊，两句。 我是阿咪老师啊，现在他们在写，我就帮他们配乐啊。好，来，所以来了，你先一个曲风，我先开前奏，前奏，前奏。7月3日的晚上。 拉了一晚的肚子 ，I love you more than。哎，这怎么念啊？我的英文不是很好，很那个味道，很像 chocolate。哎，这还有连在一起。我比眼觉会创作。 什么东西啊？就让你什么？我说全世界的胖胖男生就让你当。最后一个 ending 还蛮特别的啦。哎，可是你知道他这个还蛮不错的哦，前面有串到的感觉有没有？拉了一碗的肚子，但味道像巧克力。所以这要自己串。他是说 I love you more than 巧克力。对啊，所以他喜欢拉了一碗的肚子，因为他感觉起来就很像巧克力。这 OK 啊，不错，有串起来，好，OK，好，这个考验，没有，这个对你们俩应该是 OK， 因为是创作才子，只要把它唱进去就 OK 了，好，完全好，对啊，好，来，换颜爵，颜爵，yes，好，颜爵，我告诉你，这个我们要好好考验他一下，颜爵，我好好写一下，哎，可是颜爵，你看得懂国字吗？看得懂，看得懂吗？看得懂，我们写韩文有没有？ 真聪明耶，哦，还打歌嘞！来，曲风，前奏，前奏，前奏。准备好接受挑战了吗 ？Are you ready？ 你先，你先，你先。我先吗？不是你先吗 ？3, 2, 1，Go！ 我停在呼兰，屌屌屌屌，闭嘴。尝过了台的体育馆，接下来就剩下手机的。我是屁王，因为我整天都在放屁，放屁真的好爽，爽。你真的好爽哦，掌声鼓励。
这个屁好爽。哎，他的爽真的有爽到心坎里耶。而且他这个放屁，你听完了以后，就是屁还蛮香的感觉。对啊，这种很有气氛的屁，噔噔噔噔。好香哦。这个对你们太简单了，来接下过去。我干嘛干嘛？换你。我不可，我没有办法弹一个 key 啊！你不用弹，我唱，你直接唱就好了。直接唱，太难了啦！他们写出来，他们唱出来都这么好听，他们太强了啦！这个，他们至少可以编出一个好的 melody。你不要弹奏音乐，可是一样挑战，好好？这个，你不要嫌那种很难吃，那个让我完全不知道怎么办哦，好不好？严爵，那个萧红人，我知道你上节目，我都那么照顾你们，对不对？你有照顾他、啊？ Okay. 有啊，我在外面对着。帮他打歌，哎，你给我闭嘴啊！你给我点点啊！然后就有朋友说，哎，还有别的词吗？没有，你给我闭嘴，你给我点点。心脏好干哦。好，来哦，来哦，快哦，好不好？王仁甫，希望你不要写太难的词哦。谁要当第一个？你第一个，你第一个，你第一个。我第一个吗？等等。没有，你要啊，你。好，开始 ，feeling， 先 elip， 然后 feeling， 然后开始进。Oh, oh yeah yeah， 哇 ，JR 是日本最快的，我是台湾最快的 JR 秀。快转啊 ！I don't know, I don't know what to sing about. Yeah， 我最喜欢飞轮海，尤其最爱陈怡如。Oh yeah！ 哎呦，哇，谁啊？跟飞轮海屁事啊！你真的很无聊哎、欸。我是想说要找，本来我还想说要把团体来做比较，好像算了啦，不要把团体来做比较。欸、不是两位大师，可是你有发现可以吗？困难在哪个地方？困难就是你真的要即兴，但是反而你自己要不能转太多音，然后反而要停在一个最好漂亮的地方。他是不是太花俏了，所以不好转？是不是太油了？也不会是这样，不同挂的，不同挂，比较 RMB 的感觉，但还可以吗？你清唱耶，清唱很厉害了、啊。谢谢。对啊，来宾就是这样嘛，你知道不能得罪主持人。不要这样啦，认真好不好？谢谢大家。好难哦。那我们刚刚呢是考验他们即兴创作部分，但接下来这是一个挑战了，因为他们两个呢会要互相去改编对方的歌曲。好，接下来就第二个 PK， 就是曲风变、唱对方的歌。所以严爵要先来挑战嘛，对不对？对，严爵先来。好，那你要挑战的是萧红人的什么歌？一首我最喜欢萧红人的歌曲叫做《原来你就在我身边》。严爵要改编的歌曲《原来你就在我身边》是萧红人在2008年的创作，而这首收录在他第一张专辑的歌曲，是一首用最动听的 R&B 曲风唱出关于爱情滋味的情歌。在经过创作才子严爵的改编过后会如何呈现，赶快一起来听听看。因为本来是比较 R&B 的、把它改成Piano Rock、Piano Rock、听听看哦，不一样版本的。你原来在我身边，再来一次。上面那个，你要弹个音效，我们要摔倒。哎，严爵，你要弹个音效，我们要摔倒。哎，你真的很熟吗？你真的最喜欢这首歌吗？没有，所以他第一句他就觉得怪啦。也对，也对，我们比错了，说的不好。原来在我身边，我却一直没发现，想在一起的画面瞬间胜过永远。
怎么样？云上感觉怎么样？我觉得跟我的专辑很不一样。嗯，风音乐整个，因为我是 R&B， 嗯，对、啊，所以可以感受到，你看两个人不同的音乐类型，把它碰在一起的时候，就有不同的火花，对，对不对？好，所以刚刚是严爵改编了你的歌曲，接下来你要改编严爵的什么歌？他的我喜欢。不我爱，萧煌仁挑选严爵的歌曲我喜欢不我爱来改编，而这首用一把木吉他将简单旋律创作出的歌曲，却是能散发纯纯而且简单动人的甜蜜感觉。因为我很爱你，不想要你放弃爱情，尤其这段的听了会令人心情愉快的民谣情歌，最后会被萧煌仁改编成怎样的曲风？赶快一起来听听看。原来是什么样的类型呢？原来它是那种比较可爱的，噔噔，就是吉他打版的。那你要改成？因为那个宣传表达的意思错了，因为我以为今天是。我以为今天是越多版本越好、oh. 所以就是我有改了蛮多个版本。哎呦、哦，所以你可以串在一起就对了。对，就好，把它串在一起好了。好好好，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表现，好不好？来，掌声欢迎萧煌仁。哎呦，我喜欢不我爱这首歌，同时很多版本，看一下萧煌仁怎么做到，好不好？那第一个是六八拍。因为我很爱你，不想要你放弃爱情。有很爱你，真的是很爱你，所以想就这样继续爱下去。Bossa Nova.严爵讲一下，严爵刚听的其实还蛮陶醉的，对不对？对，一直在跟着他的那个情绪走。我特别喜欢那个一直在打断。演歌的版本，演歌，演歌。我发誓我在家里比较稳。其实我刚刚表演也是，然后再重录，也是吗？我们都是。可其实我们都已经有感受到他的那个，你知道，他们两个在音乐上的一个才能。可既然严爵，你刚很喜欢他那个 Enga 的版本，你要不要现场清换你来清唱一下 Enga 的版本？不行，好玩哎！好吧，我们现场来感受一下。那感觉就是完全会出糗。哎，还是你再清唱一次
演歌的，还是他帮你，他伴奏，然后你再唱一次原版的版本。哦、不是，本来说再叫他再唱一次。啊？什么？没有，因为我再一次让你唱一次了嘛。哦，我们现在应该来听严爵唱一次。你要听他声音？对啊，听他那种什么声音一次？ Okay. 我为什么要听他声音啊？我不会有任何的情绪反应的。哦，有也尴尬了哈、哦。要不要来演歌的试试看？开始流汗。好，你试试看，试试看，试试。因为我很。快可以搞不出来要来了要来了第三 part PK 好啦所以其实你还自己 Q 两个人我没有感受到他们其实呢在音乐上其实你随时要给他们一个什么样的考验音乐对他们俩太简单了真的对吧因为他们其实就从小学音乐出身但待会回来还有其他考验等着他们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进行第三阶段的 PK